少年牛子被太婆偷走，惨遭诅咒，少女差点痛失初夜，被外星人奸杀。一切的一切仅仅只是因为两人的赌注。在这世间有两种无法解释的存在，一是令人畏惧的幽灵，其二是令人敬畏的外星人。由此衍生出了两派，唯物主义和唯心主义。而小桃就正巧是相信灵异存在的唯心主义者。被身为灵媒的外婆带大的小桃，人生中的第一场初恋就以对方既要又要而被小桃大骂臭鱼干结束了。她能看上这种凤凰男，纯粹是因为对方长得像高仓健，自己喜欢的演员。可惜这样的好男人早就灭绝了，小桃这辈子没什么野望，只缺来个高仓健。哎，这不就来了，隔壁班那个爱看科学杂志的小子就叫做高仓健。看到对方被霸凌的小桃选择帮他出头，等到风波平息时，阿健眼前只剩下了对方潇洒离开的背影。他马上追了出去，直言不讳，人气女同学愿意出手相救自己这样的无名小辈，果然是喜欢这些灵异现象吧。你看看，老美都承认了外星人肯定要攻打地球了，本来就因为失恋难受的小桃直接对了上去。强行安利的死宅果然好恶心啊，阿健心都碎了。小桃见状替他捡起书，表示自己说过头了，自己不相信外星人的存在，但是相信幽灵的存在。本以为这样会缓和气氛，结果那死小子居然嘲笑他，两人就此结下梁子，以出灵仪式人会颤抖为论点，进行了人生病也会颤抖的反驳大赛。最终没能分出谁输谁赢，小桃干脆提出了一场比赛，要是自己证实了幽灵的存在，阿健就给自己跑腿。阿健也发誓必须让他看看外星人的存在，让他来跑腿。当晚小桃就来到了废弃的奈木医院，这里被称作 UFO 圣地，听说在顶楼召唤 UFO 就有机会被带走做人体实验。那头的阿健也站在了怪事频发的心灵地点隧道前，大声唱着歌往前走，被小桃警告小心被夺舍。其实两人都没有见过外星人或是幽灵，小桃会笃信这一点也是因为失去双亲后一直都和外婆待在一起，每天出门前还被要求做法事，不做外婆会生气，做了又被喜欢的男生嘲笑。陷入两难的小桃对外婆发了火，直到现在都很少对话，但听到别人嘲笑自己家时，她会非常生气。那时候她才意识到自己其实觉得生气不是自己被讨厌，而是外婆被嘲笑了。她其实特别爱自己的外婆，所以相信她也相信幽灵的存在。至于阿健为什么相信外星人，这点她没有明说，因为眼下的情况有点复杂。她在隧道的地板上看到了延伸的血脚印，一转头恐怖老太就已经出现在了脸上，还想吃童子鸡。阿健菊花一紧，撒丫子就跑，只当做自己遇到了好色老太婆。小桃让他拼命跑，千万不能被超过，要是被反超就会遭到诅咒。显然阿健这细胳膊细腿的很难打赢，小桃意识到不妙，想要去帮他，结果却遇到了三个大叔外星人，还被绑到了飞船上。大叔们想要依靠人类女性的性器去获得继续繁殖的快感，眼看着对方胯下伸出大炮，还说要取下自己的子宫和性器进行研究，小桃直呼不要。老娘好不容易从渣男手下保护的贞洁，要给这种怪东西，那不如去死。可惜小桃手无寸铁，在被对方强力的催眠下，小桃仍然选择了尽力反抗。这时候一通电话打来，被高速婆婆诅咒的阿健从小窗口里爬了出来，面对眼前的三个大小伙子，婆婆也是难敌热情，和对方酣战几回合。听到对方想要人类的性器，阿健高呼来拿我的吧，自己超想和外星人交朋友的，从小到大被人类和外星人无视的自己却被小桃保护了，所以放过他吧。为了保护小桃，阿健动用了婆婆的力量，结果被秒了。在小桃即将被强迫时，外婆的话在耳边响起，她按照外婆的话去做法事，竟然顺利挣脱了外星人的束缚。她再次坚信外婆是正确的，上去就是一套组合拳，把外星人给击退了。结果防不胜防，遭到了高速婆婆的袭击，小桃将其打出了阿健的体内。没想到诅咒还是没有解开，那是因为阿健的命根子还在高速婆婆手中，对方趁乱逃回了隧道中，两人从飞船上苟活了下来。这下都不得不服对方了，阿健身上的诅咒必须要小桃才能控制住，但阿健不想再拖累对方了，将自己的衣服脱下来递给他。小桃真觉得他这个性格烦死了，自己走了他肯定完蛋，还不如一起去想想办法。阿健希望小桃能穿上衣服，不然自己都没法正视他了。这句话让小桃短暂的心动了两秒，他洗脑自己只是碰巧说了高仓健的台词，结果更碰巧的是对方的名字也叫高仓健。这下小桃彻底麻了，这世界有问题，他不能接受这件事。阿健也麻了，你不接受也是事实啊。为此小桃定下规矩，两人一起的时候不能提阿健的名字，给他取了个外号恶卡伦。一路往镇上走时天也亮了，妖怪白天可不会出现。小桃带着阿健狼狈地回到了家里，他提醒阿健外婆对男人很严苛，但实在没想到他打算直接把阿健火化了。好不容易灭了火，再踏入鸟居阿健都有点怕了，幸好除了爆炸头自己没什么事。阿健还是第一次看到女孩子的闺房，和楼下的和室完全两个画风。阿健现在必须和小桃形影不离，否则诅咒就会让她变成怪物。小桃换完衣服才想起阿健的童子鸡被夺走了，那她现在下面不会真的空空荡荡吧。阿健看了一眼
这下彻底变成了没裤子也能过审的模样。但他其实也没想埋怨小桃，毕竟是自己先追出去，想和他成为朋友，才会有之后那些事儿。事情完成后就不用再搭理自己这种人了。小桃就烦他这个性格，自己可什么都没说啊，之后也能继续成为朋友的。这时候楼下忽然响起了一阵诡异的门铃声，小桃从没听过，但是有所耳闻，自家有两个门铃，一个是人类用的，另一个自然是恶灵。恶灵会缠上是因为小桃撕下了门口的符，两人决定从后门悄悄溜到门口鸟居贴上。结果一出门发现整个家宅的结界都被侵蚀了，两人也被关在了墙这头。现在贴符和让阿健送死没区别，但越晚行动两人的鼻血就越止不住的往外流。不仅如此，还被恶灵发现了位置，为了躲避无情铁拳，两人又开始波尔特附体。阿健告诉小桃，那家伙不是恶灵啊，是有目击情报的怪兽，既然门铃响了，那两者肯定有相似点。在被怪兽一拳薅死前，阿健看了眼自己没法避免的诅咒之手，决定尝试战斗，让小桃只一只头部就可以，毕竟对方是外星人，自己一点都不虚。没想到这招居然还真的能行，高速婆婆的力量让阿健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实力，虽然副作用是人格崩坏，但是却给阿健平添了一丝帅气，可惜帅不过三秒又记了。身为普通人中下等的宅男根本控制不住诅咒的力量。小桃仔细观察了一下情况，发现那家伙根本是在比相扑啊，只要让他手碰的就算他们赢了。两人站起来决定再试一次，但拼尽全力的一击也只消耗掉了一只手，对方还突袭将小桃给打飞了。小桃早就发现这家伙在耍花招，决定独自迎战，疯狂挑衅对方后，小桃所在的位置直接被打出了一个深坑。他利用超能力将阿健拉到身边，这样的距离已经足够脱离鸟居外了。符咒贴上的瞬间，怪兽就惨叫着化成了灰烬，两人活了下来，周围的一切也恢复了原状。可小桃此时已经耗尽了全力晕了过去，阿健也无法抑制地被诅咒变成了怪物。彻底被剥夺意识的阿健拽起了小桃的腿，色眯眯地盯着对方的胖刺，还没来得及下一步行动，一颗钉子就飞了过来，随着核桃木啪的一声断开，他也飞了出去。人设前出现了一位扎着冲天啾啾的漂亮女人。就在不久前，地方电视台的灵异采访节目，观众和主持人都屏息凝神盯着灵媒师多多利亚三太，期待他在占卜当红偶像的过程中大放异彩，结果却令人大失所望，因为他的答案全被当事人否定了。回去的出租车上，司机好奇许久后选择搭话，因为他真的很好奇三太有没有超能力。然而三太的态度却极其冷漠，让他不想死赶紧滚。三太以为孙女又带渣男回来了，看来比起鬼怪，孙女的男友品味更令人头疼。阿健速度极快，不过攻击手段却全在他意料之内，所以他就画好了陷阱。阿健一走出结界外就会燃烧甚至死掉，愤怒的阿健表示自己找到机会肯定要咬死三太。三太不怒反笑，你觉得我会给你活下去的机会吗？以球棍打得阿健动弹不得，两个老太互对对方是臭太婆。高速婆婆还威胁三太想要烧死自己，那阿健也会死。三太不以为然，只要是欺负孙女的渣男，自己全都杀无赦。小桃从床上惊醒，第一件事就是找阿健，结果却只看到了在楼下吞云吐雾的外婆。本想询问一下阿健的消息，结果人家不以为然，小时候他骂自己是骗子，这仇可是记到了现在的。小桃气得咬牙切齿，但为了阿健的命，他选择和外婆道歉，对方让他去正殿。小桃现在心情复杂，不希望阿健那个单纯的白痴就这样死掉，要是死了自己肯定会后悔一辈子。索性开门后，他看到了平安无事的阿健，对方还吃得正香呢。一看到小桃也是瞬间泪崩，他误以为自己杀死了小桃，两人那叫一个涕泗横流。三太告诉他，诅咒在那间屋子里不会生效，不过孙女为啥要和一个怪物当朋友？不会是喜欢那个四眼仔吧？小桃白眼都要翻上天了，但还是老实告诉外婆自己能使用超能力了。可惜外婆并不相信外星人的存在，她告诉小桃，你这小妮子是摊上事儿了，惹谁不好惹高速婆婆，自己过去曾去隧道拜访过对方，那条隧道灵气茂盛，她甚至无法靠近。盘踞在此的的福灵几乎无敌，而高速婆婆和她结合了，为了小命最好也别再去招惹她，最好忘掉四眼仔过普通日子。小桃告诉外婆，自己深爱着高仓健，所以时常会以她的角度考虑事情，如果是她的话肯定不会袖手旁观，所以自己也要帮忙。孙女都这样讲了，三太也没法拒绝，不如就和高速婆婆来一场躲猫猫，将她引到自己灵力范围的市区外解决掉。小桃寻思，我拿什么和人家跑她这双羸弱的腿吗？三太认真地告诉她，自己也是借用了这片土地神灵的力量，不如现在就开始锻炼身体，争取从高速婆婆手中逃掉。看样子阿健还得背着小桃跑才行。阿健表示臣妾做不到啊，自己只能使用两次力量。三太觉得这俩小年轻就是训呢，锻炼到能力全开不就行了，小桃的超能力也必须锻炼。等到只有两人时，阿健才开始说真心话，那场战斗自己只想着自私的乱打一通，但小桃却不仅思考对策还帮了自己，所以以后还有这样的事自己一定会尽力帮他忙的，希望他继续和自己做朋友。小桃让他不要自怨自艾，自己没失望。你战斗的样子挺帅的。小桃回去拿被子和麦茶时，电视上正好在播报那个小鲜肉有私生子一事。三太看了表示强烈谴责，多的是骗人的事，自己早就知道了好吧。
转天一大早突击事件发生，阿健感觉菊花要炸了。小涛询问三太，有什么不需要看着他也能抑制诅咒上厕所的办法吗？因为自己的超能力得靠气场，只要用力捏住他就会变小，他能看到每个事物不同色泽的气场，就连石头也能控制，不过限制也很多就是了。三太听完让他试着闭上眼，不要过度依赖视觉回用五感，结果没用，甚至还让阿健更想一泻千里了。为了不拉裤兜子里，他直接奔向厕所，两人跟在后面穷追不舍，最终阿健屈服了。人生中第一次在女同学家拉屎还要被盯着看，洗了算了。刚才这一遭让三太明白，孙女最开始解锁力量是超无敌，但是那股力量被封印了，所以需要潜心修道，好好将全部力量夺回。话音刚落，小涛看向阿健时就对上了高速婆婆可怖的瞳孔，他利用阿健的身体将诅咒传给了三太，还威胁小涛今晚必须去隧道，否则自己就诛杀所有人。看到家中的符被诅咒侵蚀，三太询问小涛发生了什么。为了他们的安全，三太准备了抵御诅咒的和服，虽然他一向总是强势，但爱小涛这件事早就刻进了骨子里。他抱住孩子祈祷他们不要出事。小涛此时复仇的心达到了最高点，高速婆婆那老不死的竟然敢对自己的家人下手，他绝不轻饶，要去痛扁一顿。小涛换完衣服就和阿简直奔隧道，到了门口两个怂货又开始互相谦让，最终决定肩并肩进入隧道。小涛本以为对方只是个太婆，肯定好拿捏，结果手电筒一照，巨大的头颅吓得两人倒吸一口凉气，正打算按照计划将他引出正能室，结果回头发现来路也被堵了，并且朝他们越来越近。小涛想利用背篓里的武器造成攻击，可高速婆婆的眼睛变成了嘴，攻击对他毫无作用。阿简决定解放诅咒试试看自己的力量，结果刚走两步，诅咒的力量就消失无踪了。高速婆婆很聪明，在这时候将阿健的命根子还给了他，让他们失去了诅咒的力量，打算一口生吞。这时候小涛想起了外婆的话，小涛开口就是一个王炸，你是怕跑不过我们吗？要是真有种就跟我们比拼速度，没想到真把高速婆婆给炸了出来。他相当自信，表示不过就是陪这群小毛孩玩玩。小涛告诉他，接下来他们将开始鬼捉人的游戏，只要10分钟后能抓住他们就算他赢。倒计时一开始，两人就急速狂奔，10分钟想要跑到市区外多少还是有点勉强。谁知这个高速婆婆更是一个不要脸的，明明说好的10分钟，她只倒计时了10秒，小涛一下就被对方给抓住了。阿健气得直骂对方乱搞，不甘心将自己的命根子拱手相让，那干脆选择后者，一口咬在了高速婆婆干瘪的欧派上，给高速婆婆疼得嗷嗷叫。偏偏阿健身上穿着的衣服让她使不上力，她只能钻进阿健的身体里将这身衣服给撕掉，夺不到小涛面前打算一口闷，结果却被那头的小涛用念力给一把扼住了命运的咽喉。这下婆婆傻眼了，打又打不过小涛，还被锁在了阿健的身体里。这时的傅林竟然跑来救驾，两人拔腿就跑，身后的隧道被大螃蟹破了个大洞。阿健不理解他怎么能是个螃蟹的形状呢，小涛跟他解释死者为了渡冥河会变成河蟹的样子。这次因为是本体附身，小涛多少觉得有点棘手，好在两人在被螃蟹打飞之前顺利的变身逃出升天。然而新的危机又来了，阿健的小身板扛不住小涛，所以无法拐弯，两人直接从山路上飞了出去。阿健使出全力，结果摔了不到3秒就落到了地上，这下他只剩一次使用力量的机会了。偏偏的大螃蟹还已经追上来了，砍进的一瞬间小涛都要吐了，大螃蟹背上的疙瘩竟然全部都是人脸。更尴尬的是此时街道上还有很多路人，因为看不到螃蟹，所以将他俩当作了奇葩给拍了下来。阿健又传来坏消息，他已经没力气了，就算使用力量也没有办法跑出这个市区，小涛只能指挥阿健躲进一旁的温泉大楼里。原本还在泡澡的人们已经顾不上脸面，选择裸奔逃出去了，这反倒给了小涛发挥的机会。在水中螃蟹能占优势，但不好意思，这里是温泉，在热水的浇灌下螃蟹直接被煮熟了，动作也开始变得僵硬。两人一路紧赶慢赶，终于要跑到市区外了，谁知这个时候一大群人像是丧尸一样追了过来。高速婆婆嘎嘎大笑，市区边缘有墓地，这些人都是她请来的帮手，他不可能让两人离开正能室的。小涛让阿健使出全力，在一众鬼魂中杀出了一条血路，小涛也利用自己的超能力解决了无法拐弯这个问题。看着眼前疾驰的铁路，小涛又有了新的想法，结果转头一看，阿健怎么解除武装了。小涛此时想死的心都有了，不对，他应该是想活的，再次利用了自己的超能力和阿健打了个配合，但距离边界还差一点点。更糟糕的是刚才一瞬间小涛松手让高速婆婆给逃了出来，两方进行了一番嘴炮之后，高速婆婆嘲讽地表示，你们想要多少的时间逃跑都无所谓，自己会追上去并且把他们吃掉的。小涛在冷静思考了过后举起手表示只需要1秒就足够了，因为他的能力是将世间的一切给抓住，等的就是这个时机。高速婆婆的最高时速是每小时100公里，而现在他抓住的高期限最高时速有120公里。高速婆婆觉得小年轻就是逗，自己能一直保持高速，但电车可不会，结果一跳上电车就彻底完蛋了，因为电车即将驶出市区外，来到属于外婆统治的区域神月市。这场比赛是他们赢了。等到站的时候，高速婆婆和地缚灵已经像是泡沫和灰尘一样消失了。
其实外婆最开始是没打算这样暴力的，因为有许多和小涛一样年轻的少女们被凌辱分尸后丢到了这里，她们非自愿成为恶灵。灵媒师们其实很早就已经在调查高素婆婆了，在她的周围一定会伴随有死于非命少女的灵魂，她可能是为了安抚无法成佛的少女才四处巡游的，但现在他们已经开始对生者进行攻击了，所以必须要送往彼岸才行。话虽如此，晚上回到家又是一顿丰盛的晚餐，但阿健怎么也没想到在经历了这一遭以后，他们还能吃得下螃蟹。看他这么矫情，三太竟然怀疑他的命根子到底有没有夺回来了。看他如此笃定，非要扒了裤子确定，阿健只能向小涛求饶，没想到这家伙此时已经螃蟹重度依赖了。这家里果然没一个正常人，吃饱喝足以后，小涛将安静送出了家门，临别时说了一句再见，没想到这一个词让两人琢磨了一路。说到底经历了这一遭，没能成为朋友才奇怪吧。